计划书，还有一些施工的条件，接着是我们作品，然后最后是大概跟你们讲一下报告的准备。团队的组成，我们这一组的组成是学长跟学弟，就像前面讲的。然后因为我们是科大生，所以我们有各种来自不同科系的。然后我们学长有来自制图科、机械科，他们有一些机械加工的能力。然后我只是普通的高中毕业。他直接录那个 PPT， 就录。至于这个概念制作的概念，就是大概就这3点。第一个就是创新嘛，就是你们的创意啊，你们的想法啊，然后想出来之后呢，你就要考虑它的实用性质，这个是可以使用的。那你们评估之后觉得可以，那就去完成你们的作品。能源呢，我们大概是分成这3大类，可以分为节能、储能跟绿能。节能就是能源节省嘛，然后储能就是能源储存，跟绿能就是我等一下介绍我们的作品就是属于绿能这一块。绿能呢，因为我们是海科大学生，所以我们比较常接触这3块：风能、水利能跟海洋能。然后我们的作品也是以这3块作为一个整合，然后去创作出来的作品。然后同学们也可以想象说，你们有在生活当中有没有遇到什么问题，然后可以从一些方向去想你们的作品的方向啊，或者是创作的地方。然后这边大概介绍一下什么是储能，效率就是你的输出去除以你的输入，就是你的效率，然后大概有多少的电力。然后整合想法就是我们整个过程当中，就是一开始有简报、有绘图、有施工、有设计、有想法，然后把这些同时加起来，出来的就是你们的作品。这就是我们的作品的图，我们的设计是双轴的正逆反式的螺桨发电器。左边这个是双轴，右边这个是单轴。我们是做双轴这一块，因为这一块是学长他在研究所中翻论文所翻到的文献，然后进而想发出来的作品。至于企划书要怎么去处理、去讨论呢？一开始我们就先收集我们能够收集到的国内外人员的相关运用的资料，像是文献啊、报道啊、期刊啊，或者是一些作品，或者是往年的创作的作品，我们都会去做参考。然后接下来就是模拟的过程，模拟过程可以用想的，可以用电脑，可以用画图，可以跟老师讨论，跟同学讨论，这些都是你们应该要去处理，然后去做的。接下来就是完成你们的模拟，然后确定之后呢，就是做施工的动作。然后这是我们的企划书的概念图。一开始一定是先重整编排嘛，你的资料处理，然后企划撰写，这些都是大家把你们手中有的资料跟你们的组员一起做分享，然后去撰写你们的企划书、概念书。接下来就是施工的考虑问题。有时候想法出来，但是不见得做得出来的时候，你们就要去想它的可行性。然后可行性想完之后呢，你们就要去想它的环境，它对环境有什么益处，或者是有什么害处，还有它的永续性，这个东西是可以使用多久，一次性的吗？还是永久性的？这些都是你们要去考虑的地方。至于这个是最重要的成本金字塔，我们一开始会先评估我们要花多少钱，这个作品我们大概是要怎样的形态去做表现，用什么样的材质，用什么样的器具。然后怎么去做？做的过程有一些加工费啊，或者是一些文书的处理费用。最后呢，你就要去评估，整个都出来之后，评估你要花多久的时间，因为比赛的时间有限嘛，你要在比赛前就把它完成，然后去做出你的作品。然后这是我们施工的2个主要的部分，一个是发电机，一个是叶片。发电机的部分呢，我们就是以类似泳池的发电效果去做运转，然后发电。叶片的部分呢，就是我们使用电脑绘图，是用 Rhino 软体，然后去画图，然后去做修正，叶片切割，然后去做加工、焊接，然后最后出来成型。这是我们的施工照片，因为我们学校有的器材就是这些。然后这边就是有砖床啊、铣床啊、车床啊、电焊啊。然后这是就学长们一起帮忙一起做。
这个是我们使用分析模拟分析软体 ANSYS 的软体，这是学长做的分析。我们做完这个，在图做完的时候，还没施工之前，我们会先去看说，哎，这个叶片行不行？有没有达到我们要的效率？有没有达到我们要的效能？你们要去大概评估一下这个作品能够带给你们多少的力量。最后就是成本加上评估，就等于你的经济效益。你的成本跟评估加起来就是经济效益。成本不能太高，如果太高，高过你所制造出来的效能，那就你的经济效益就会缩减。所以你要去评估你的成本跟你所制造出来的电能啊，或者是绿能量有没有大过于，有没有大于或等于。应用潜能呢，就是我们的发想概念。我们一开始是想说，台湾四面环海，然后东部有黑潮，西部有潮差，所以我们就运用海洋能的部分，然后去做这个产品。然后接着就是我们在我们学校的水槽做一些实际的量测，这是我们量测时的图片。然后下面这个就是我们的作品，蓝色跟红色这一个，这就是我们最后加工出来的作品。然后呢，我们这个有去获得专利申请，然后我们还有在申请发明专利，但是发明专利需要比较久的时间去做验证，所以发明专利还没下来，但是我们就在做申请的动作。但是新型专利是已经发下来了。然后这就是比赛的过程，从头到尾，从0到5。一开始我们就是从逻辑思考嘛，你要想说你的作品该怎么去做，然后这就是你的口条训练，因为你上台去比赛之后呢，也有些面试官会问你说，哎，你的作品是怎样的啊，或者说你有什么想法啊，这时候你要去大概训练一下，说你是怎么去做这个产品，然后怎么去处理一些过程，然后训练的比较有稳健的台风，然后跟你的评审官啊，或者是你的队员之间要有一个很好的交流，然后这些之后呢，就是你所累积下来的经验。竞赛难题，这是我们在做的过程，或者是在比赛的过程当中会遇到的，就像于技术啊，然后知识跟沟通，还有勇气。技术成分就是关于一些技术啊，车床啊、铣床啊，或者是画图、设计、分析，然后知识就是我们上网，然后去看文献、看期刊，或者是看之前的作品所获得的知识，然后最后每一个组员都要去互相沟通，然后去分享你们所看到的、所学到的，然后再去整合出来你们的作品。最后这就是我们的心得，大概的心得就是，你要在这做的过程当中，不断的去更新你的知识，不断的去翻，不断的去看，然后不断的去学，然后一直交流，直到你的作品出来为止，就是互相学习。然后你要有勇气去开口，就说，哎，我觉得这个地方可能可以做这个改变，或者说那个地方可能不太好，在组员之间都要有去开口，然后去讨论、去学习的动作。然后我的报告就是到这边为止，然后等一下会有一个我们